就想说这东西是你们开发的，你们安装我觉得更有大。北部直接特地骑来彰化，找我们赶音响。骑车下来还好吧？现在下大雨，以前是骑零风，我自己去试着去 DIY 音响，结果就是自己接错就坏掉了。那上的是那种卡带式的，是会跳带啊，是有保护的，我们有做防水啊。大哥挑选铝合金旋钮，可能看上去的感觉是有差的，比较轻盈一点，金色就对金色的浮夸一点，连什么它就放出什么，之后就比较方便找到了。这是连线的，拉大一点。贝斯转大，这是高音。这个贝斯应该足够吧？贝斯，对，你可以把那个车厢的东西放进去了。哦，好，这些每个骑士骑车的时候都有音乐可以听。如果你是一些不喜欢戴耳机的朋友，或是喜欢把蓝牙音响挂在前面的，我会建议你直接装上我们机车音响，因为我们是透由空间去做共振，所以音质音量比想象中的还好。想要试听的，我们都有1年的产品保护，全台包含外岛，我们都有合作厂，帮我顶级做链接。所有承诺化成了句点。就想说这东西是你们开发的，你们安装我觉得更有大。北部直接特地骑来彰化，找我们赶音响。骑车下来还好吧？现在下大雨，以前是骑零风，我自己去试着去 DIY 音响，结果就是自己接错就坏掉了。那上的是那种卡带式的，是会跳带啊，是有保护的，我们有做防水啊。大哥挑选铝合金旋钮，可能看上去的感觉是有差的，比较轻盈一点，金色就对金色的浮夸一点，连什么它就放出什么，之后就比较方便找到了。这是连线的，拉大一点。贝斯转大，这是高音。这个贝斯应该足够吧？贝斯，对，你可以把那个车厢的东西放进去了。哦，好，这些每个骑士骑车的时候都有音乐可以听。如果你是一些不喜欢戴耳机的朋友，或是喜欢把蓝牙音响挂在前面的，我会建议你直接装上我们机车音响，因为我们是透由空间去做共振，所以音质音量比想象中的还好。想要试听的，我们都有1年的产品保护，全台包含外岛，我们都有合作厂，帮我顶级做链接。所有承诺化成了句点。就想说这东西是你们开发的，你们安装我觉得更有大。北部直接特地骑来彰化，找我们赶音响。骑车下来还好吧？现在下大雨，以前是骑零风，我自己去试着去 DIY 音响，结果就是自己接错就坏掉了。那上的是那种卡带式的，是会跳带啊，是有保护的，我们有做防水啊。大哥挑选铝合金旋钮，可能看上去的感觉是有差的，比较轻盈一点，金色就对金色的浮夸一点，连什么它就放出什么，之后就比较方便找到了。这是连线的，拉大一点。贝斯转大，这是高音。这个贝斯应该足够吧？贝斯，对，你可以把那个车厢的东西放进去了。哦，好，这些每个骑士骑车的时候都有音乐可以听。如果你是一些不喜欢戴耳机的朋友，或是喜欢把蓝牙音响挂在前面的，我会建议你直接装上我们机车音响，因为我们是透由空间去做共振，所以音质音量比想象中的还好。想要试听的，我们都有1年的产品保护，全台包含外岛，我们都有合作厂，帮我顶级做链接。所有承诺化成了句点。